彰化小型车赛车场上举办了年度拉力赛，全场都是男性赛车手，其中来了一名26岁的女车手在场上竞速，而脱下安全帽一看哦，不得了，大家觉得说她真的长得好像是跆拳道国手杨淑君，而且不仅长得很像，他们的精神当中都是有着不服输的个性，也是非常相似的。竞速场上直线加速或者连续过弯，这场小型赛车拉力赛车辆发出引擎声，让人惊叹，好过瘾啊！更有各路英雄，但最吸睛的就是他。小组下来，加油加油，准备好！全场都是男性车手，唯独他把安全帽拿下来，把头发都拨起来。你看眼前这位女车手，是不是很像这个人？场上开打的是国手杨淑君，不过在赛车场上勇猛竞速的是车手李一山，把两个人放在一起比一比，包括眼睛、鼻子、嘴巴，你看这样有行吗？女生先天上的话，方向感会稍微差一点，胆量也会小一点，对，这个是我们要多做训练的。26岁李一山褪去车手的身份，其实平常从事餐厅服务工作，早在19岁就接触小型赛车，中间停顿了6年，直到去年才又重返赛车场。手臂要有相当的支撑性，然后身体呢也要稳固，因为这个不像房车，对，我们的没有电脑，所以我们的身体就是我们的重心。就靠赞助和工作的收入，李一山打造自己的赛车梦想，要和跆拳道国手杨淑君一样叱咤竞技场，还得要加上一份这样的心境，才能够圆赛车梦，一个不服输的心情吧。主持人陈广瑞、张俊栋、彰化采访报道。